大风大地小水里头，想无想平两不进呀。嗯，伊文干一人就其精壮，身骑青鹿，过盘微柔来搞，文傲之风，文且得敢总收风范。在下沉醉东风生华林，愿为君剑青醉而来，剑修一人素意，托灵二修自责人间，无留之后用。虽是一剑，但生母不在，上灵分辨风采，一剑有三，有雕钟之剑、空力之剑，以及此一笔之剑，同时心腹文笔呼应，雕钟剑故好显手，故不太言。空力剑剑者以力相应，不准贪欲以其中，随即为上升之剑，人之运有顺，纵然以天气征风。